情况下会漏啊？咳嗽、用力，对吧？现在晚上睡觉会吗？睡觉不会的。走路会漏吧？走路有时候也会有一点的，点点的嘛。有。今年会严重一点，前几年就有。对，一般是这样子的。我子宫肌瘤拿掉40几年了。子宫拿掉了，还是子宫肌瘤拿掉了？哦，子宫拿掉。子宫拿掉。40几年啊？哎，你20岁就拿掉了？你确定吗？20几年还是40几年42岁。哎，拿了20几年。这个40年跟20年差一太多。人家你女儿都那么大。我想你家生了女儿马上拿。排尿费劲不费劲啊？不会。上厕所要等一等，马上就能起来的。好辣的。晚上起来几次啊？晚上我一般都不起来的，有时候一次。糖尿病。我睡得晚喽。糖尿病。有糖尿病啊？啊，有啊。血糖控制了多少的？在10差不多，餐后10。餐后10啊，空腹呢？空腹7、6、7这样。你这有点吓人的，那个糖尿病会影响功能的。胆囊也拿掉了咯。你现在主要还是咳嗽跟打喷嚏漏是吧？对的，没听医生，所以说零件都没有了。零件没有了，这个还好，这个尿道你没法拿了。啊？尿道你没法拿了。你膀胱不拿，你们漏尿嘛，没东西拿了，这拿了尿道你就昨天全部检查在这里。做一个好吧，今天就做一个检查，因为我唯一担心的是你功能有问题，因为拿掉子宫也好，这个糖尿病也好，它会影响膀胱自身的功能。我要看你功能好不好，就做一个检查。尿急了不要去厕所解，有个机器的，上去解个小便就可以了。大家如果有健康问题，可以进我的主页，跟我的 AI 分身聊一聊。当然，如果有疾病诊疗需求，还是需要找我本人咨询。